亲爱的弟兄姐妹，祝你平安，感谢主，欢迎您收听由主的使女阿心为您分享的刘道顺牧师的救赎史圣经鸟瞰。这次节目为大家分享民数记。一、民数记绪论。民数记记录了以色列民从在西奈山待了1年，领受了10诫命，建完了圣幕后要出发的时候，一直到他们来到摩押平地，即过约旦河之前，这旷野生活40年里所发生的事情。民数记与宰羊、流血、焚烧的利未记的气氛完全不一样。军队一共编作4营，各营分别扬着象征本营的道。为了招聚和统帅军队，他们要吹号。民数记可以分为3大部分：1到13章、14到25章、26到36章。第一部分记载了出埃及的第一代以色列民行军到加第斯巴尼亚，派出探子的内容。第二部分记载了不顺从的军队在旷野彷徨40年期间，除了迦勒和约书亚之外，其他人都死了的内容。第三部分记载了数算第2代以色列人人数，摩西的继承人约书亚准备带领他们进入迦南地的内容。2. 民数记1章3节，第一次数算人数。他们终于要离开西奈山了，在出发之前，他们数算了人数，但是神并没有要他们数算所有百姓的人数，而是要他们数算20岁以上可以出去打仗的人数。这对我们来说有很重要的意义。听了福音被圣灵重生的人，无论年长还是年幼，都是刚刚出生的婴孩，也就是说重生的时候都是小婴孩，所以要以话语为奶，吃了以后可以长大，就像吃妈妈的奶一样，我们称之为养育。接下来就要把他们送到学校接受教育，小学、中学、高中、大学，接受这一系列的训练。最后他们要进入军队，在那里接受训练，接受武装。同样的道理，神的军兵也要用圣灵的宝剑，即神的话语来武装自己。知道这样的人到底有多少，这很重要。各位，你所服侍的教会里能出去打仗的到底有多少人？这个很重要。从一个人出生到把他培养成为一个军人，至少要花20年的时间。同样，神的军兵也需要很长的养育时间，所以最重要的就是门徒训练。在牧会书信中，保罗吩咐提摩太要殷勤教导。保罗吩咐提摩太在这事上要殷勤恒心。因此，我们祷告所要求的就是让我们遇到忠心的人。忠心的人，培养一个有忠心的人，要比训练100个没有忠心的人更有果效。保罗一人记录大约新约圣经1半的内容，并且福音通过保罗传到了外邦。由此可见，保罗一个人的影响力有多么大。神吩咐要数算20岁以上可以出去打仗的人。出埃及记第12章41节说，耶和华的军队都从埃及地出来了。从埃及地出来的人都是在法老手下为奴的人，但是这些奴隶性彻底扎根在他们里面的人，神甚至都没有称他们为以色列百姓，而是直接称他们为耶和华的军队。
这是神所期待的他们的样子。做父母的都对自己的孩子有期待，同样的道理，我们的神对我们也有期待。神希望我们成为为了神的国和神的义征战的军队。小孩子看见什么都哭着吵着要大人给他买。带着像这样的小孩子一样的人，无法出去征战。神需要的是能为神的国忠心至死的军队。通过这个，我们应当明白神对我们的期待到底是什么。第一，成熟和受训到足以出去打仗，20岁以上。第二，像军人一样坚守自己的岗位，忠于自己的任务。三，军人要绝对遵守命令。3，民数记2章3节，营的编排。数点人数的结果，以色列人中被数点的有60万。神把这些军队分为4个军团，让他们以圣幕为中心，在东南西北4方安营。东边有3个支派安营，南边有3个支派安营，西边有3个支派安营，北边也有3个支派安营。这是神为他们定好的。神吩咐犹大支派在东边向日出之地照着军队安营。营的编排不是摩西按照自己的想法编排的，而是按照神的吩咐办的。那么神这样安排的心意是什么呢？神的目的是什么呢？神要通过这个让我们明白什么呢？马拉基书第4章2节说，必有公义的日头出现，其光线有医治之能。这说的就是耶稣基督出于在东边向着日出之地安营的犹大支派。约翰福音第1章9节说，耶稣是来到世界上的真光。由此可见，见证耶稣基督是旧约圣经的中心主题。4，民数记9章5节，守逾越节。在出发以前，他们守了什么？这有什么救赎史的意义呢？他们就在西奈的旷野，正月14日黄昏的时候守逾越节。凡耶和华所吩咐摩西的，以色列人都照样行了。到第8章，一直都是神叫他们做准备。在第9章，神要他们在出发之前守逾越节。第一次逾越节是在埃及守的，这是第2次守逾越节。他们进入迦南地之后，在耶利哥平地第3次守逾越节。逾越节是帮助他们不忘记拯救的恩典，明白自己身份的最重要的节期。出埃及记第12章26到27节说，你们的儿女问你们说，行这里是什么意思？你们就说，这是献给耶和华逾越节的祭。当以色列人在埃及的时候，他击杀埃及人，越过以色列人的房屋，救了我们各家。现在从西奈山出发，在向着迦南地行军的前路中，他们将遇到吃喝的问题、不信的问题，如何战胜挡住前路的大军等等需要克服的难关。每一次他们都是凭着什么力量胜过的呢？救赎的恩典。如果用新约的话说，就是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地赐给我们吗？罗马书8章32节，也就是对神的爱的全然信赖。
因此在他们行进之前，民数记9章5节，在他们进入迦南地后开始征服战争之前，约书亚记5章10节，神都要求他们守逾越节。5. 民数记9章23节，遵耶和华的吩咐。耶和华的军队应当由谁统帅？听谁的吩咐呢？遵耶和华的吩咐。为了引导自己的百姓，为了使他们可以分辨，神在云柱和火柱中显现。那么新约的信徒又怎样分辨神的引导呢？加拉太书第5章说，圣灵和情欲共存，这二者之间是矛盾的。但是有一个秘诀让我们可以顺从神的旨意，那就是被圣灵引导，顺着圣灵而行。问题不在于圣灵不引导，而在于人不顺从圣灵的引导。圣灵通过人的愿望来引导人。腓立比书2章13节，圣经说，因为你们立志行事，都是神在你们心里运行，为要成就他的美意。那旧约的信徒如何知道和顺从神的引导呢？有时云彩在帐幕上停留许多日子，有时云彩在帐幕上几天。云彩停留在帐幕上，无论是2天，是1月，是1年，以色列人就驻营不起行，但云彩收上去，他们就起行。这里并未出现他们有任何着急的样子，只有对神完全的信赖，他们只遵从耶和华的吩咐。今天的信徒之所以总是很郁闷，是因为只知道进，不知道退，不会留，也不懂得等。可以说，这是因为从小信而生的信赖不足所带来的焦躁。6. 民数记10章14节，出发的命令。从西奈山出发的命令终于下来了。神吩咐犹大支派站在最前面，犹大支派站在最前面，神就命令起行。这不是摩西要他们这样做的，是神吩咐他们这样做的，因为神要通过这个向我们启示些什么。基督出于犹大支派，在旧约时代的出埃及时代，也是耶稣基督在他们前面引导他们的。诗篇第68篇7节说，神啊，你曾在你百姓前头出来，在旷野行走，并且后面说希拉。在通过那旷野的时候，主在前面引导。我们现在正在经历属灵的出埃及，通过旷野的过程中，主按名字呼叫他的羊，并且走在前面引导。因为羊知道牧人的声音，所以跟着自己的牧人。赶猪要在后面赶，而羊却是牧人首先在前面走，他们就溜溜地跟着来了。只要牧人走在前面，羊就跟着来了。在神以预表启示的出埃及时代，神也吩咐犹大支派走在前面。在新约圣经中，主耶稣对门徒说，来跟从我吧。希伯来书第6章20节也分明称主为做先锋的耶稣。7. 民数记14章，探子的报告。民数记的核心是第14章。申命记1章22节中记载了百姓要求派探子的事，是百姓要求这样做的。但是民数记第13章却说，是神让他们打发探子去的。
如果把这两处放在一起来看的话，就是百姓要求派探子，神允许了。神曾应许亚伯拉罕说要把这地赐给他为业。亚伯拉罕虽然没有等到得到这地，但他却相信了，所以用钱买了希伯伦地做家族的坟地。亚伯拉罕、以撒、雅各都埋葬在那里。意思是说，我们是带着信心死的。我们虽然死了，但是我们相信神一定会成就他所应许的。他们把他们的神的应许和他们的信心一并埋在了那里。神所应许的一天终于到来了，所以他们只要凭信心进去就行了。但他们却要求派探子，这是没有信心的表现。然而，神允许了他们的要求，但是他们的不信终究为他们招来了神的惩戒。我们看神做事的一贯风格，都是把恶变为善。派探子是一件恶事，但是神却把这件事变为了好事，借此将那地赐给了迦勒。第14章24节说，唯独我的仆人迦勒，因他另有一个心志，专一跟从我，我就把他领进他所去过的那地，他的后裔也必得那地为业。神应许迦勒的后裔必得希伯伦为业，这看起来似乎有些不公平。完全顺从神旨意的并不是只有迦勒一个人，约书亚也同样遵守了神的旨意，但是神并没有说要把希伯伦赐给约书亚和迦勒，只说要赐给迦勒。这地正是基督活动的主要舞台。这地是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睡了之地，是核心的应许之地，是神要赐给迦勒的地。这里也是要向我们启示基督要出于犹大支派。这一点我们在挪亚赤身露体被遮盖时也能看出来，是闪和雅弗一起为父亲遮身体的，但是挪亚却说耶和华闪的神是应当称颂的。这说明基督将生于闪的后裔中。在这里也是一样，神将那地赐给了犹大支派迦勒。8. 民数记21章8到9节。民数记中对基督的见证。民数记中是怎么见证基督的呢？在旷野生活中一日不可缺少的有2个因素，那就是玛纳和水。主耶稣在约翰福音第6章说，你们的祖宗在旷野吃过玛纳，还是死了。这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粮，叫人吃了就不死。约翰福音6章49到50节。也就是说，玛纳是对自己的预表。他在第7章说，人若渴了，可以到我这里来喝。约翰福音7章37节。言外之意就是说，击打磐石出水这一预表在自己身上应验了。他又说过，摩西在旷野怎样举蛇，人子也必照样被举起来，叫一切信他的都得永生。约翰福音3章14到15节。这是在说，为了使被火蛇咬了的人得医治，他要被举起来。当时神吩咐用铜造出火蛇，高高的举起来，凡仰望这蛇的人都能得活。这就是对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的预表。神通过民数记所启示的不变的真理是什么呢？那就是引导我们得救的信心。那是怎样的信心呢？圣经说，又向谁起誓，不容他们进入他的安息呢？岂不是
像那些不信从的人吗？这样看来，他们不能进入安息，是因为不信的缘故了。希伯来书3章18到19节，一定要铭记，不信从就是不信。民数记向我们启示的正是这领我们得救的信心。感谢主。